夏荷，大管家，你不能让他掉堕天坑，你不能让他死啊！夏荷，夏荷，不可以！夏荷，夏荷，大管家，我求你，夏荷，夏荷不是文家的人，否则就得按文家的家法处置。也只有这个办法能救他了，便愿姐姐。 小艺，大嫂，小艺，大嫂问你，你对夏荷犯的错，到底怎么看？是不是非得夏荷死，才能解了文家人的恨？阿公和大哥都是因为他的错而丧命，让我原谅他是不可能的。但是他毕竟是我媳妇。 再说当初我是因为喜欢他，才把他娶进门。就算不能原谅他，也不想看着他死。唉，就算他死了，其他人的生命也换不回来。如果有机会，你愿意救他吗？如果能救，我早就救了。二少爷，你有什么话请讲？杨夏荷自嫁入文家，就一直刁蛮任性。 胆大妄为，这次更害死我文家这么多条性命。阿公和我哥都是死在他手里，就这样把他扔进天坑，还顶着文家少奶奶的名头，一死了之，确实解不了我心头之恨。我要休了他，我们文家不认他。从现在起，他不再是文家的二少奶奶。 小艺，你说的什么混账话？他杨夏荷的罪，理应受到足规的处罚。你这样羞辱他，还不如杀了他。是啊，二少爷。这不单是你们两夫妻的事，以后杨班主这一家在这五岭十九寨就永远抬不起头来了。你再好好想想。各位叔公、寨首、众乡亲，杨夏荷。 已经不是文家的人了，他以后是死是活，跟文家无关。他是活，就生不如死；他是死，也永远不能见我文家列祖列宗。我跟着万恶之人，一刀两断。 Thank you.
齐叔公，九叔公，各位寨首，看来孝义休妻，决心已定，恐怕没有什么挽回的余地了。这关于处罚夏禾的事，各位还有什么意见吗？这个事儿从来就没有过先例，既然杨夏禾不是文家的人了。 就不必遵守文家的家法，文家的家法就不能处死他了。是啊，既不是文家的人，那就该另当别论，我们也不好处死他。